行政院宪法诉讼法修法的复议案是去互南北联手反决。行政院长杜英台今日就表示，是当咧收集意见，要提起救济庭书。也若是立法院明仔载就要协商今年度的总预算案，民众党团就批评这政府是甲预算抓了伤过头悬，放调要阻挡3000亿。立法院的国民党团、民众党团真正是做伙通过宪法诉讼法的修法，行政院提出复议案，各互南北联手否决。后一步要安怎行？行政院长杜英台14是表达强烈的遗憾，表示讲已经尽到宪政机关的责任，目前是持续收集各方的意见。那么我们也会在于宪法的规定底下，采取一样的态度来因应后续。总之，我们希望维持的是宪法5院体制的正常运作。行政院毋若是宪诉法救济方案，要较紧来验伤。另外一个课题还有调真久的114年度的总预算，9月15开始要密集来协商，要并21休会进程完成3读。不过民众党团14是指控政府预算大灌水，普遍预算，搁呛声讲要抬2061亿外，含冻结974亿7732万，抬提案加上冻结提案差不多3000亿，占总预算的10%。台上这就是要抬半部台电1000亿的预算，另外拨补1000亿，过去3年已经拨了3次，丢了3000亿进去了，涨电价涨了5次，结果台电那个洞越补越大。根据统计，民众党团提含冻结提案有500案，国民党团是2500案，南北加起来差不多3000案。另外，在野有共识要抬各项预算，民进党团强调讲各项是无分析的。民众党自己也提出砍国防预算3%的提案，这就坐实了蓝白剑指国防预算，蓝白都是中共的在地协力者。我支持民众党的删除10%嘛，那如果删除10%，今年的话，14年我们的国家还可以正常运作的话，表示财划法把10%拨给地方。中央政府还是可以正常运作。另外，行政院就立营党团干部委员会调委来召开协调汇报，重点放伫总预算。吴思瑶表示讲，行政立法沟通真顺。张启凯是认为讲，赖政府嘛应该含在野来沟通，促进调野的和谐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